炸酱面好吃主要是这个酱，这样做出来的酱香浓郁，无论是拌面或者拌饭都特别的香。先把准备好的干香菇用温水浸泡1个小时，把它泡软。这里准备的是1块前甲肉，去皮切成小块。前甲肉吃着比较嫩，喜欢吃肥的也可以用五花肉。然后把切好的肉剁碎，剁了也不用太碎，像这样有颗粒感吃着更香。剁好后放到盘子里，接下来把2根小葱切成葱花，姜切成小颗粒，切好后一块放入盘里。1小把大蒜切成末，和葱姜放在一块。现在香菇也泡好了，用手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放到菜板上。先用刀切成片，再剁得碎一些。剁好后的香菇先放到盘子里。